不会有事的啦，你们不担心呢？我山上还有两个孩子在哎，你不要住了那么久，那么远，以后我们做什么都要在一起。难怪，原来三年的夜，如果没知道你生活这么辛苦，他一定会很心疼的。 却常忘记平凡的幸福，同分享。因为有个小小梦想，开始去飞翔。因为历经雨雪风霜。 变得更坚强，远方的故乡。